雨薇最怎么样？挺好的，就是下一季度的抚养费该给我了。雨薇的生活费，他已经欠了一个多月。他现在没工作，也要租房子住，可能真没有。您对入职还有什么新的要求没有？我只要求能尽快入职。那就下周一来报到。谢谢，一鸣，谢谢啊，虽然工作我得到了。